会拿刀片，然后顺着止血钳的这个弧度，然后把它切开。很多人都好奇宠物绝育的过程是怎么样的，今天我给大家搞了一个视频，待会儿我就做一个现场解说。不要搞了，好吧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最不像兽医的兽医周玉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所有血腥和引人不适的画面，我全部都已经打码了，请放心观看。在看视频之前呢，我先给大家说一下，母猫绝育简单来说就是从母猫的肚子里拿出一个这种形状的东西，上面这两个像小豆豆一样的就是母猫的卵巢，而底下这两个呈 Y 字形结构的就是它们的子宫体了。接下来我们看视频吧。好，手术正式开始了，滑下去。那这只猫还挺胖的，因为一割开它那个脂肪都已经炸出来了。所以说动物越胖，手术起来越麻烦，越容易感染，就是因为它皮下脂肪特别厚。这个穿筋看上去好像脏兮兮的，边上这个像铁锈一样，不是，因为动物在做手术的时候，它会有血啊，会有油啊漏出来，然后附着到这个穿筋上。那医生会用专门的那种多酶清洗液去清洗，但是难保这个穿筋不会有着色。然后我们能看到这个穿筋不是一次性的，基本上充分清洗以后会折叠好，进行灭菌，下次继续使用。那你放心，这个穿筋比咱们的脸都干净多了哈。哎，它伸了一个钩子进去，有没有？这钩子是干嘛用的？伸进去以后，因为伤口很小，不太方便用手啊伸进去把它掏出来，就要借助卵巢拉钩。伸进去以后，把子宫体或者卵巢看勾到哪边算哪边，给它拖出来，然后方便拖到腹腔外，方便我们操作。这个时候是不是凭运气呢？捞到没捞到是不是凭运气呢？不是。基本上练得越多，这个医生手下去这个手感能感觉到肠管跟这个子宫体的一个差别，因为子宫体它更有弹性，就你勾的时候会有那种嘣嘣嘣嘣像鼻筋那种感觉，但如果是肠管就是哗啦哗啦哗啦下水的声音。哦，一下就出来了哈，这个是一个非常非常理想的状态，一下就出来，还是比那种进去搅和半天出来要好很多啊，减少损伤。这一整个像橡皮筋一样的，我们称为子宫角，就是牛角的角，因为为什么它长成这样嘛，对不对？长成这样 Y 字形的。那这个小猫咪就是装在这个部件里面的，然后因为这个部件是长条形的，所以猫这种多胎生物的话，就每个人都有该有的位置。然后这个中间有一个薄膜，像是一个圈一个薄膜，这个薄膜呢是韧带哈，就是子宫的一个圆韧带，然后它把子宫以一个固定的形状固定在那里。但是手术的过程中，等一下会把这个韧带给它扯掉。这个是卵巢跟身体的连接是靠韧带去连接的，这些韧带把我们各个的器官都固定在我们腹腔该有的位置上，这样当我们奔跑啊什么时候，它们不会乱套，不会打结。然后他把那个像膜一样的东西给它割开，然后这完全暴露那根血管。待会儿他要用钳子对这个血管进行结扎。然后对于猫咪来讲，结扎它的卵巢的这个血管的话，很多时候是不用线的。然后自体打结是一种更好的方式。什么叫自体打结？就是用它自己的东西把自己打一个结。那这样的话呢，可以减少异物在体内，像线这些都属于异物。好，夹住。然后拿刀片把割掉，割掉以后这一根竖的高高的就是它的子宫角，那卵巢已经在屏幕外了，我们看不到了。然后底下这个钳子上面夹的那一小揪揪呢，就是血管动静脉，非常重要，非常重要。这个地方如果这个器械用旧了或者质量不好的话，它这个卡扣一松开，它这个掉进去，这只猫就会大出血。好。他手上拿了一个纱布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结打在这个止血钳的前端，如果我们是用手去抠它的话，有可能把血管就抠破了。那我们用钳子呢，我们用纱布呢做一个压着它，再拨弄出来。但纱布本身是提供一个摩擦力的，同时它还可以吸掉一些周边的这种油脂，什么防止它打滑。然后这个过程你看，慢慢，吞下来了。我们能看到结在这个屏幕的中间，这个就是自体打结，就是用它自己的东西给打一个结，然后一侧已经结束了，就是我们刚刚拿的这一侧已经拿出来，另外一侧还在它的这个腹腔里，在皮下哈，它现在已经扯出来了，像这样扯出来，卵巢、子宫角已经扯出来了，在这边。那怎么把另外一边弄出来就方便很多了？
它通过这一侧的牵引呢，就能找到它那个分叉的地方，然后从而把另外一侧从伤口里取出来，然后做一样的操作拿出来，那两边就都已经出来了。我们接着看，把结打好，松下去啊，完整的子宫体、子宫角、卵巢、子宫体、子宫角、卵巢 Y 字形结构已经出现了，这个就是我们要拿出的东西。这里插播一下哈，就是很多家长带母猫去医院做完绝育以后，一定要让医生给你看一下它的这个拿出来的部件，这样可以避免什么呢？避免它没弄干净，因为有的医生可能追求小创口啊，怎么样七七八八的没弄干净。这两个痘痘只要有部件残余在体内的话，那么那个卵巢的残余很快它贴在一些组织上面还能活，就跟嫁接啊，它还能活，它还是会分泌雌激素，你家的猫咪还是在。会有的家长反馈说，我绝育完之后怎么还有发情的动作，就是因为没有弄干净，一定要保证这两颗痘痘是完整取出来的，然后子宫体是完整取出来的，这样是一个完整的部件拿出来，那么你家猫咪大概率是不会发情了，所以一定要看这个哈。有人说不敢看血腥，没有关系哈，睁大眼睛看，你去菜市场都好好的，在这怎么就不敢看了？好，现在他要把子宫体结扎，然后切断子宫体。第一次出现线啊，因为这个地方没有办法自体结扎，只能用线。这个线是可吸收线，一个结，到现在为止呢，子宫体已经结扎完了。再扎一次，2个结更保险了。也有医生非常自信的1个结的，但我们习惯都是2个结。好，当2个结打完以后，可以保证切开以后这个子宫的长端不会出现大出血。然后现在他呢就要用止血钳把这个地方钳住进行分离。那现在呢，他用止血钳钳住这个地方以后，就会拿刀片，然后顺着止血钳的这个弧度，然后把它切开。好，到现在为止呢，子宫和卵巢已经完整的取出来了。这个子宫特指是子宫角哈，因为子宫体还有一段在体内，那没有办法去的特别干净，也没有必要去这么干净。然后拿出来以后呢，这个手术就是所谓的母猫绝育手术，基本上已经完成2/3了，剩下的就是进行缝合，然后从里到外先缝合腹壁肌肉，再缝合皮肤。哎，大家有没有发现这只猫自始至终不怎么出血，对不对？因为正常像绝育手术就不会大出血，所以如果你家的猫咪在绝育手术之后，然后医生跟他讲说你家猫要吃点什么补血的呀，这种大可不必，对吧？因为正规的绝育手术基本不出血。今天的这个手术过程的讲解呢，是我第一次做这种讲解。那主要是因为很多主人都对这个手术的过程非常好奇，他们好奇的是为什么医生不让我进去陪同着看呢？你像刚刚那个过程，如果说你在完全没有了解的前提下，医生在那一顿操作的时候，你肯定要插嘴，你一定会插嘴。那对于医生操作来讲没有任何好处，而且多一个人进到手术室里面呢，就多一份这种外面的污染的这种可能，哪怕你穿的也是无菌的手术服啊，七七八八的。那有的主人说我就要看，我就是不放心。那你就要看，你就是不放心的话，你可以找一些医院，他们手术室里面是有监控的，主人是可以在外面通过屏幕看，对吧？那怎么样呢？我们都是以动物为本，尽量减少污染，尽量减少损伤，然后挑选一个合格的、有资质的动物医院，在动物发情之前为它完成绝育手术，这样才可以把绝育手术的好处最大化。咱们今天讲的是母猫绝育的全过程，其实公猫绝育也非常多东西讲。比如说公猫绝育呢，我把它形容成吃葡萄，就是我们把葡萄皮割一个口子，然后把葡萄肉挤出来，然后剩下的这个呢，葡萄皮一样留给公猫。那如果大家这条视频点赞超过5000，那我下次专门做一期。好了，我是你们最不像兽医的兽医周玉，大家再见。